兄弟们，这就是传说中的隔山打牛，敲石正线，把螃蟹打碎才敢把石头拿开。嘿嘿，有的老铁一进来就习惯性给你双击了，有的老铁你怎么要他都不给，不给就不给吧，加关注看你每天带我赶海玩了。我的妈了，一货一货，好大的两只螃蟹啊！兄弟们，咱们今天走到海边呀，发现了一条搁浅的大鸦片鱼哟。今天又是三八女神节啊，她疯狂的在这个水里示意的向你们要双击的。今天老铁，如果你也是第一次见，请留下个双击，加上个关注，看我大潮正在直播中。学赵丰年，今天又是元宵佳节，今天走到海边，碰巧看到这么长的一个海带，我就寻思卷呀卷呀，把它卷起来呀，回家来个海带炒肉。卷起来之后一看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很漂亮呀，你看玫瑰花。祝进来老铁花好月圆，幸福美满，来个双击。男人再累也要奋斗，所有痛苦都要自己去承受，无论道路多么难走，需要更多一支勇气的拥有。男人再累也要奋斗。据说这大货呀都隐藏在石洞里面，今天拿了个小钩子过来试一试。哎呀，哎哎，有东西有东西，哎有东西，哦，拽出来看看。哇这个妈的，这这么大的。哇，哎呀，双击关注，双击关注，看我明天赶海直播，双击。